最近那个桌上型电脑呢，Windows 7系统的后糊啊，都没有办法上网。大概1个月了哦。但是 Google Chrome 可以呢，Google Chrome 可以上网。这个不是手机用的，所以不能选那个 Firefox 后面有 Android 的，然后再选那个32位元的。32位元跟64位元的不一样啊，32位元比较旧版的，看看能不能用于 XP 的 Windows XP 的 XP 的，不能到 Play 商店哦，到 Play 商店它就会变成是手机在安装。另外有在桌上型电脑下载了火狐的浏览器，但是怎么才369 KB 而已呢？然后安装的时候说不是那个正常，不是正确的程式，这个53.82 MB 应该是正确的。